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阿刚。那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呢，阿刚换新手机喽。那阿刚换的新手机是哪一支呢？讲讲 iPhone 8 Plus 64G。好，那在这边呢，就跟大家做一个简单的开箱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打开来。然后我们可以看到，第一个呢是它附的一些说明书。那第一个说明书的部分呢，它有一个简单的使用手册，欢迎使用 iPhone 正面、背面。然后呢，再来的话，它附的部分的话是一个 iPhone 的 SIM 卡的退卡针。再来呢是一个薄薄的使用说明书。那在这边的话呢，阿刚也跟现场的那个通讯行，就是请他们教我们怎么用 iPhone 啦，因为毕竟这是我们第一次就是购买 iPhone 的产品。那阿刚之前的手机呢是这一只很可爱的粉红色的 Note 3，那其实这只呢是之前琪琪用的手机。我们可以看一下琪琪的美照啊，没有啦。对啊，然后他就是换了新手机之后，我就拿他的 Note 3来用。那为什么今天会买这一支 iPhone 8呢？那主要的话呢是想要说，就是当做是我们的第二个的录影的设备，因为 iPhone 8它有 4K 的录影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那我们的通讯行都已经有帮我们做保护贴了，那还有帮我们把 SIM 卡给插好了。那我们来看一下 iPhone 8的本体。那这次阿刚买的话呢是太空灰，那可以看到就是男生，因为想说男生想说买一个黑色的比较霸气的感觉。那这是前面的玻璃的部分，然后这次的话呢，就是主要主打就是它后面的这个镜面玻璃。那这镜面玻璃真的还蛮闪的。那我这样子可以反光都可以看到我自己，看到我受伤的左手臂。那你可以看到我这一次拍摄的时候呢，是用就是派力飞的 C45的3.5英器跟我的Sony RX100的相机。那有用过 iPhone 的人呢，基本上功能这边都是差不多的啦，就是声音的按钮，然后这个是静音的按钮，然后下面的部分的话呢是一个它的耳机插孔跟充电插孔，然后 i7 的时候就一起都是用这种状况。然后旁边的话这个是退卡针，退 SIM 卡的那个地方，然后这边的话呢是开机的部分。那一开始的话，其实阿刚也不太会使用 iPhone 啦，但是我觉得iPhone 还蛮好上手，就是我们有请店员稍微教我们一下一些简单的设定，然后就可以上手了。因为之前其实阿刚也蛮常听到，就是说有些人 iPhone 就是可能那个 Android 的手机用一用之后再去用 iPhone 会有点不太习惯。那我就觉得有个人简单教你一下之后，就还蛮容易上手。那再来我们可以看到它里面有附一个就是充电头。那充电的部分的话呢 ，iPhone 这一次它是有支援快充。那阿刚就是有做一下小功课，那看到大家的反应好像是它附了这个充电头是没有快充的。如果说你要快充的话，要自己上网再去买。那另外的话呢，接下来是耳机的部分。那耳机的部分的话呢，我们打开来看一下耳机跟它的耳机线，然后再来呢，它的充电线。很可爱。好，那我们把它收起来。然后我们来开机一下，看一下这一次的 iPhone 8。开机。那一开始的那个初始设定的话呢，店员都已经有帮我们设定好了。那开机的话呢，就会有一个很可爱的小苹果的图案。这个玻璃保护贴还蛮亮。那这一次 iPhone 的话呢，它有主要一些新的算是特点啦。第一个的话就是它萤幕的部分，它有一个触痛的功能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它触痛的功能的话呢，可以在我们的上面这里，萤幕与亮度这边有一个触痛的功能。那可以看到上面就会有它的说明，就是根据周围光线的状况去自动调整 iPhone 的萤幕。那在这边的话呢，我上网去看一下人家的一些经验，他是说，如果说你是要拍照的话呢，建议可以把它关起来。
那关起来主要的原因是因为就是怕说，你可能荧幕它当时判断到了白平衡，让荧幕变成黄色的，可是实际上相机拍出来可能是正常的白色的颜色，就会有这种色差的差别。那关起来的话，就是点它一下就可以关起来。然后另外的话呢 ，iPhone 这一次 iPhone 8 Plus 这一次的话呢，另外一个就是录影的部分，因为现在其实这几年的相机的手机啦，它都有支援 4K 的录影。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它这录影的地方，相机录影的地方点进来，它这边就有支援到 4K 60 FPS。那阿刚目前用的那个 Sony 的这一台相机的话呢，是只有 4K 30的 FPS。那另外的话，它的另外一个是录制慢动作的格式，也是在这边可以设定，它可以支援到就是 1080p HD 的240 FPS。那另外的话呢，这个也算是蛮特别的小叮咛，就是 iPhone 一开始的时候，它在那个拍摄的时候，它都是预设是这个高效率。那这个高效率的话呢，可能在电脑会读不到，所以说我们这边一般都会把它点成这个最相容。那我们看到上面文字说明，就是说最相容的话，就是它会变成是一个 JPG 的格式。那我们到电脑上面去的时候就可以读到。好，那再来的部分的话呢，我们看一下相机的部分。那基本上的一些录影跟拍照都是在这边嘛。那我们可以看一下，就是它这边就会有一个慢动作的设计，就是这个。然后再来的话呢，这一次的功能还有就是主打一个就是人像的一个功能。那人像的话呢，它有提供你一些选择，第一个就是自然光，然后摄影棚灯光，然后轮廓光、舞台灯光，切到那个，或者是舞台灯光黑白这样子。那大家这些都到时候我们都可以来玩玩。然后另外录影的部分这边大家补充一下说明，就是我那时候有稍微就是上网看一下，就是它录影的那个 4K 的影像。那之后可能可以跟大家再做一下测试。那我目前看到的那个说明，它是说它是没有时间限制的，就可能录到你没电或者是不能再录为止。那我们之后也可以对这个部分来做一下测试。4K 60 FPS 它可以录多久？那因为阿刚这次买的是64G 的，那我们也可以来测试一下64G 总共，实际上应该没那么多啦，空间可能大概50几左右吧。对啊，试试看可以录多久。好，大致上就是这些功能。那另外的话，我觉得就是也不错的地方，就是他们从 iPhone 7开始就是有那个防水的功能，就是 IP67嘛。那 IP67的话，主要就是可以让你平常比如说去用池玩水啊，然后就是可以去拍一些就是水中里面的那个画面，然后甚至比如说有泼水那种画面的话，都可以拿这一台来拍。那这样子的话，就是可以让我们以后的影片都会有再更多的那一些画面出来，更丰富了。好，那再来的话呢，同场加印，嘿嘿，因为其实这一支算是阿康第一次买这么贵的手机啦，那就是有去买了一个保护壳。那保护壳的话呢，我们目前是买这个 TEC H21。那目前的话，其实他用的那个 Note 5的手机也是用这个牌子来当它的保护壳。那基本上摔了还蛮多次的，这次摔车的时候它也有摔，可是刚好都是因为也有贴玻璃保护贴，然后也有用那个保护壳，所以说目前手机都是完好无缺。那阿刚也是为了保险一下，还是把这个保护壳给装上去，那我们之后使用的时候呢，感觉会比较安心一点。对啊，因为毕竟 iPhone 也算是在手机界也是一个精品嘛，对不对？那很贵的东西，我们也是要好好的争取去使用它。希望这一只手机呢，都可以陪阿刚长长久久，再战个5年10年，都不用再换新手机。好，那这边分享到这边。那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背盖，这边是刚刚买的是那个啦 EVO 这个 Elite。那它的背盖的话呢，就是这边会是透明的，它就可以帮我们这个很可爱的苹果给露出来，有一种那种低调奢华的感觉。好，那今天就跟大家做这个分享，那希望大家会喜欢。那我们之后的话呢，也都会再用这一只手机来去做一些影片拍摄的
一些内容，那大家期待喽，拜拜。